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飞白。之前佛山 GK 和微博的淘汰赛，刺痛也在直播间解说，并透露了一些小道消息。他表示 GK 内部不和，个别队员之间有矛盾，并且表示下赛季的 GK 将会重组。他们下赛季肯定会换的，他们内部有矛盾，选手跟选手之间有不满，知道吧？他还拿自己作为举例，说现在 GK 队员的关系就像自己当初和老杨是一样的，老杨是 QG 曾经的冠军辅助。刺痛之所以这样说并不是没有道理，从 GK 的纪录片也能窥探一二，队员之间的小争吵确实不少，不过算是正常的程度。其实在去年世冠的时候， GK 已经传出要解散重组了，当时 GK 老板眼看战队拿不出成绩，打算世冠打完就重组战队，结果 GK 五人打进世冠总决赛，虽然最终输给了狼队，但亚军的成绩属实让老板眼前一亮，希望之火又重新燃起。可是又过了好几个赛季， GK 再也没有拿出像样的成绩，再度传出重组也就无可厚非了。小伙伴们如何看待刺痛爆料的 GK 矛盾呢？